悄悄地告诉你哦，以后想吃土豆丝，千万不要总炒着吃了，可以像我这么做，酥酥脆脆的特别好吃。先把土豆擦成细丝，切记不要水洗。酥脆好吃的关键是加包这个煎饼粉，这个粉是五谷杂粮调配好的，用我白皙的小手抓拌均匀，平底锅刷上食用油，放入土豆丝，然后用我的左手整理平整，小火煎至两面金黄，最后撒上烧烤料和迷人的小葱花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土豆丝饼酥酥脆脆的，特别好吃，你也赶紧做起来吧。